你饿了吗？饿了吧，妹妹？我哥，你怎么知道我饿了？饿了就得来吃海底捞啊！我永远爱麻酱。哎，这牛肉粒儿都快没有了，花生碎也快没有了。这料理放白糖巨好吃，这得整点糖蒜呐。先吃个小西瓜垫一下。蘸着小蘸料，好吃。您好，拿点冰块，不加冰块的酸梅汤是没有灵魂的。妈，这一锅牛油麻辣，不是吧？不是吧？不会有人不喜欢辣锅吧？这个鱼柳儿，好好吃。这玩意儿叫胖胖糍粑。但这玩意儿胖哪儿了呢？胖你身上，胖我身上。受好了，真的太香了。一口糖蒜，太解腻了。大锅涮牛肉太好吃了。这个笋尖儿熟了。真的，我感觉半夜吃海底捞才是灵魂。呀，福袋，我太喜欢吃福袋了。这手皮儿好了。你能拒绝麻酱勺皮儿？牛肉丸真大人真是诚能炫呐。吃火锅太下汗了，我们好像去澡堂子了。锅里都不剩啥了，我吃块西瓜吧。他们点捞面了，妹妹。你不觉得这师傅没有我抻的好吗？要不我再吃饱了。